大家好，我是地鼠，我来分享一下我204A 的画法。那我画的时候，我第一步骤会先找出它的题目上的中心线在哪里，好，那标出来，好，然后建议的话就是这地方，然后它的剖面线是这样子的。好，那一开始我先把这个箱子画出来，然后我们要知道的尺寸是，呃，这个尺寸，还有这个尺寸，然后它的宽度的话，在这个地方。那刚刚画的箱子，也就是这个地方。好，然后旁边这两边有会凸出来的地方，那个先不要画。好，然后到 Inventor，好，照刚刚那个箱子的地方这样画出来。好，那再来我要做的是把这个箱子挖掉。除了刚外框里面，外框以外，我们还有一个内框。然后需要知道的距离是这边的尺寸。好，那我刚刚量的话是5，所以这边我就用薄壳把里面的箱子挖掉，然后移除面的话，当然是选择上面这边，因为它没有这个实体。好，那就按薄壳，然后往里面挖5，移出面选上面。OK，那再来的话，我们就来画这个，这边有稍微一点凸出来的地方，那对面的话也是。好，那这个其实就是整个箱子的外框，然后这边有一条线。好，那它的实际范围其实就是这个框框。好，然后你们看到里面有这个虚线。好，所以我们在这个地方，我们偏移，好，两边都要偏移，因为都凸出来。然后这边钢梁是2，这边也是2，好，然后挤出。我们先把，我们先把这边挤出来，然后再挤这边。那这边我钢梁是7，这边是6，好，所以选轮廓这边，然后呢往下面长7，然后按加号，再来是长另一边。好，那另一边的话是长6。好，那再来的话，我要把这个地方给它画出来。仔细看的话，这边会有一个虚线，这个轮廓。那这个轮廓的话，等一下，这个轮廓的话要长多少呢？长到这边这个框框为止。好，到这边。
那这边的话，先不用处理，所以我们平面拉，平面14拉出来，好，在这个地方画第3页的虚线那个地方。选中心点弧，好，然后挤出到下一个，确定，平面关掉。好，然后的话，接下来就是要画这边，我们刚刚没有画到，好，好，所以呢，我们就从这个草图新建，然后我们把这段弧给它投影一下，那我们的弧就出来了。好，把这段弧给它挤出，挤出13，确定。那再来的话，来挖孔。那孔的话是这2个，然后这边还有个倒角。那倒角的话，我先不倒。回转挖除，好，然后我们可以来钻这2个孔，这2个孔。那圆角的话，我先不倒，我示范建模。大小是6，然后全部挖除。那再来的话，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特征映射过去。
确定。好，那再来我们把一样是这个虚线，我们把这个东西画出来，也就是它的耳朵。在第3页的话是这个地方。好，20、14。好，那就是这个耳朵画出来后，再来就是把这边画出来。那从这个平面，然后往上建一个平面，然后到时候的话再把它长下来。好，一样我们把这个东西投影一下，然后就可以轻松的找到它的点。16。好，那再来的话，我们把这个走的地方划掉。全部挖除。然后我们的题目上，好，再来把这个地方给它建起来。那我先不挖孔，因为等一下我在处理的时候可能会先挖孔的话会出现问题。好，在这个平面，然后等一下把它回转。回转过去。好，那再来我把这个底板建出来。好，那这个底板它的105就是从我们刚刚画的平面最上面那边，然后往下到105。那个底板的话就是在这个地方。好，所以从最上面平面往下105。清草图。哦，
好，然后这个193是重要尺寸，绝对不能出错。再来，我们顺便把孔挖一挖。把这3个孔镜射过去，好，然后挤出。12。好，那再来的话，我现在缺少了这根梁柱，这样。这边，那这个梁柱的话，我们就用雕塑把它画出来，然后雕塑顾名思义就是要画2个草图。那我等一下先把这个草图画出来。这是第一个草图，然后里面这边的话，等一下再挖掉就好。好，那先把第一个草图画出来。把这个草图封闭起来。好，然后确定。然后厚度的话，记住是这边。然后这个厚度我是用雕塑，那为了不要出问题的话，我们先距离先超过这个梁柱就好，就是不要完全照着这个梁柱的尺寸用。好，那我这个梁柱的尺寸量是51，所以我们雕塑的尺寸等一下就是要超过51。好，那挤出，然后我们选这个眼睛旁边，这个实体，我们把它分成曲变模式，然后把这个草图框起来，对称，然后基础超过51。那我这边的话，我打个54。好，然后的话，
那我刚刚用完第一个草图，那我现在的话就是用第二个草图，然后第二个草图的话，它的实体在这边，好，然后这边的上面的高度的话就不管它，就是不用刻意约束它的高度是多少，因为这个高度我们在第一个草图的时候已经有定义说它的高度是多少了。好，从这个面开始画。好，这边刚是51，然后这边是85度，下面把它封闭起来，好，挤出，一样我们按一下这个东西，等一下哦，好，然后我们往后到，超过这个，超过这个圆就好，好，然后有第一个草图和第二个草图后，就可以按雕塑，把这两个草图形状给它圈起来，然后点选确定，那这个梁柱就完成了。好 OK， 那再来的话，就是要挖里面的形状嘛，就是这边，好，这边给它挖掉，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第5页，哦，量一下这个地方的尺寸是多少。好，那我刚刚量的话是6，所以呢，里面那个孔，它的挖处一定也是斜的，所以我在这个斜的平面上，哦，-6，我们把它画出来，好，然后来开始画里面的草图，我投影切割边。然后呢，这边有一个重点是，我等一下画到这条线的时候，我直接把它画下来哦。这边的话先不要理它哦，这边的话先不要理。好，那开始画。好，然后我们把这两条线平行一下，再量它的深度，5、12。按错了。好，平行。好，然后我们把叫完成草图，然后呢，把我们刚刚画的这个形状，哦，挖掉，到这个平面，好，然后里面的话就挖掉，再来就可以把我们刚刚画里面这边，哦，给它近射过去，好，确定，好，哦，然后的话，我就把我们刚刚没画的这个地方给它补起来，好，好，那刚平面其实不用关。
投影一下。好，然后完成草图，挤出，置这个平面，好，确定。好，然后就可以把这个东西也近摄过去。好，再来关掉。那这样里面的话就会变成这个形状，然后就是可以。好，然后最后一步的话，我们剩这些孔还没挖。好，然后我们来看变更设计表，用 XY1 去画。好，然后 Y1 的话，它这边说剑舞的话会选7202B 也就是说这个轴承我们等一下就用7202B，然后这个键六它没有规定，所以就是照量照画。好，那我们等一下的话，就是把这个地方回转挖掉。好，那注意的话，这边有个倒角要记得挖。好，那我们先看这个剑舞7202B 要怎么查。然后我们点选轴承的地方，往下滑，找到7202B，是在这个地方。然后我需要知道的是这个 B 是这个距离，以及它大尺寸的距离，所以我们看一下 D 和 B。那 D 的话是35，B 是11。好，那转换到图面上来说，就是等一下，这个地方是35，然后这个地方的话是11。OK。挖出。好，那建议的话就是到这边为止。那我把我有导圆角了打开，那这个就是有导圆角的情况下，再来我们讲另外一个零件。那这个零件呢，它叫离合斜齿轮，然后它是零件3，好，然后它是指这个地方，这颗斜齿轮，那它近射到对面过去后，就是这边，然后因为它是斜齿轮，所以我们可以用校的。然后我们等一下就把变更设计给的模速2.5，齿数21，还有啮合齿轮齿数26画上去。好，所以这边的话点选斜齿轮，
啊，猪。好，然后他说剑三魔术2.5，齿数21，然后啮合齿轮是26。好，然后面宽的话，他有跟你讲，这边是15.5。好，所以就是计算确定，确定。好，把它叫出来后呢，哦，我们要画剩下补足它剩下的地方哦，所以我对这颗零件开启，再开启一次哦，总共开启2次。那我就可以到它的办事图去画，然后选网面平面哦，确定 F7，投影切割边。好，那这颗写主人现在被叫出来的情况下是这样，这个样子。所以等一下要补足的地方是这个地方，我们把这个地方回转掉，然后回转起来后，我们再把这根轴，哦，这根轴地方选回转挖掉。好，然后让它平行。再来就是量尺寸时间。好，进行回转。那再来一样，网面平面，哦，我们把里面的特征挖掉，就是这些地方。好，那这边的话是不用挖掉，因为这个地方其实就是写主人这个地方，所以呢，好，我们这边要注意的地方是，它有题目上有给这个地方猪，还有追度梯。好，那这2个都在变数里面。好，那 x1的话，我们看到说它的尺度地是8，哦，所以这个地方到这个地方的距离是8。好，然后他说这个斜度是追度 t 1:3。好，那1:3追度的话，指的就是这个追度，然后这个地方的距离是3，然后呢这边是1。好，那等一下的话，我们先就画0.5，1的一半是0.5。好，我们就画这样就好，比较省时。然后这条线跟这条线是平行的。哦，好，进入到 Inventor。
投影切割边。好，那在这边画一个斜度。把这个斜与它平行。好，然后这边的话是8。再来就是把它封闭草图，回转挖除。好，那再来的话，我们缺了，就是最后一个地方就是缺这个孔。好，然后这个孔要注意的是，因为我们的这个齿轮，它在上面的话，它不是在正中央，它是在斜斜的才是它的最高点，所以我们在出图上的时候呢，就要用剖面的地方把它剖掉。那等一下再剖，先绘制草图，顶平面确定，然后把这3条投影一下。好，中间找到中间的位置后，用平面，然后我们点这个环形，点下去，就创造出这个与草图同样斜度的平面。我们要在这边画出刚刚的孔 ，F7。挖除。好，那我们到图面上来看一下这个，它要怎么剖面？好，基准，确定。好，剖面。等我们先绘制草图。那这边的草图一样也是，刚刚那个地方，好，然后把这3条投影一下，好，找出中心的位置后呢，等一下就可以把它剖面点，完成草图，然后按剖面，等一下。这条线重画一下。
完成草图，剖面，剖过来。哦，那这样的话就正常了。好，然后的话，没什么东西了。好，以上。